信心？有啦，我那爱有啦，泡泡也有啦，我家家无会紧张啦。安尼你若真正摕着100万，恁要安怎分？我要安怎分配哦？系啊，就是因为阮有顶一个队友，今仔日无就加保啦，所以嘛是爱包一个红包互伊。其他的要安怎分哦？几趴，咱私底下看瞧。先听这个讲。我是想要包红包互父母，搁有就是因为我家己算是在语文这个产业在推上，所以希望讲会使趁一寡资金啦，会使来投资一部分的这个工课，会使做更多代志。我要甲厝的稻田贷款，我要扛起来。我要欠起来，如果话呢，过年卡我靠就无啊。公司台去台，拜二到拜三暗时8点，全家有智慧，100万奖金台